商量我们是不能动的，不能更改的，有些最基本的东西、原则、准则，这些是我们后来是不能够去再去改了，不能说是我全民公决，我这个多数人投，我51%超过49%，我们就把这个改了，不是这不行，不能改的这部分我们先商量好放在这儿，那么这个就是宪法，所以我觉得这个所有的社会里面最核心的部分就是大家先认定好说，如果我们这系统你还认可是存在的话，就是那么是不能够更改的部分，这就是秩序的核心，这是我从听刚才这个云先生讲的时候有点想法嘛，再说完了。其实中国现在，其实它是比以前更不如的地方，就是因为它既丧失了血缘关系上的这个核心的这个说法，它也没有建立起宪法为核心的这种社会秩序，所以它现在变成一种，你怎么说呢？就完全变成一种靠着这种强行的武力是维护的，枪杆子里面出政权，用这个想法，用这个武力值来维持的一个社会秩序，所以我觉得这是他现在面临的一个最大的一个问题。当然，中宣部他也在想办法把这个共产党是亲爹亲妈，像类似这种观念，他不停的在往下去贯彻。但是这个贯彻现在已经越来越少的人会去再去在这个方向上再去受蒙蔽了。可能老一代人他们还有这种共产主义的理想啊情操，觉得还有对共产党的一种感情。但是这个纽带已经在新一代的新生代里已经越来越轻了，所以他现在面临的就是整个社会秩序的崩坏，就是因为大家找不到一个这个秩序核心不变的一个部分，什么都可以变，那么什么方法都可以用，什么行为都可以做，底层互害也没有什么界限了，那么他的政权自己他也会越来越意识到这种危机，那就会越来越用更强力的武力手段去维持他自己，那么到最后就必然导致一种极端暴力的一种政权。如果他找不到新的这种核心基础不变的东西的话，但是这怎么发展我们也不知道。哎，我今天看到这个，就是刚才那个说的这个，美国秩序的根基前面有一句话，我就觉得特受感动，就是他讲了没有秩序的这个状态，那，白天也是黑夜，这个他后面标记了，这是约伯记里的。我还真的，因为中文一翻译啊，你就找不着是什么地方说的，而且这个原文到底是什么样子的，所以我还特别去看了一下那个英文，讲的真的就是这样，就是没有 order 的这个地方，light 就是 darkness，这个真的说的非常非常的，就是稳准狠，就是所有东西，所有人类社会。必须在一个有秩序的状态下，才能够互相沟通、互相去，这个发展。只要秩序一崩坏，那其实就什么都没有。那个他引用的就是约伯记里的一句话，就是"light is darkness"，真的是绝对精确。我说完了。问题就出在中国人为什么我对这个立宪，我突然间发现我根本不懂呢？中国人的这个理解几乎都是统一的啊，都这么认为。立宪也好，宪法也好，就是找一群会写字的人写出这么一部东西来，然后这个就是了。我通过这个想。我理解的什么叫立宪？立宪就是有权利的人自己要给自己一个约束，这个约束来源跟外部的压力、跟外部的要求是有直接关系的。他不会无缘无故的想到这儿。他这个为什么要立这个呢？就是对自己跟对对方都得有好处。而不是说
单方面的，你把权力多给我，我把权力多给你，只有这种关系，权力各方面都平衡的时候，才可能出现这个单方面的，一个没有权力的人跟你喊他要立宪，这个胡说八道。你无论是同意他立宪还是不同意他立宪，他有权力的时候他也立不了，没权力的时候他喊的那个也不是真的。形式怎么干，就被这个说清楚了。然后这不是这一代人能解决的问题，你这一代人就算写出来，下一步就给你改了。我们现在看俄罗斯、中国都被宪法改了，他需要他就改呀。那这个立宪就是立的这个宪是不能改的，但是你可以修正宪法修正案，像美国这个可以改。但这个立宪到底他立的这个是一个什么东西，我现在搞不清楚。这不是立一个写几个字的事儿。大坑人理解的立宪就是这个权利嘛，大坑人就只能这样想事儿啊，他没有，他不是一个被歧视的一个民族啊。那么自由世界说的立宪说的是这个真理呀、啊，立宪是一个确立在我们这一群人中什么是真理。这个东西叫立宪啊，不是我们在一起这个立个约，这个确定权利，这是大坑啊，这大坑的政治学啊。哦，也到了这个真理只在大炮的射程之内啊，也到了这种极端的蒙昧的状态啊。这个一个方程式就能把这个所有的射程这个描述这个近，所以你说真理只在大炮的射程之内，就这句话都不是对真理的亵渎，不是对神的亵渎啊，就仅仅是一个对一个方程式的亵渎啊。人类理解不了这个东西啊。所以不管立的再天花乱坠，再写的完美的这个字句，全是文艺作品。对，跟这最后要干的那事儿没关系。这个是我想从这个慈禧太后也是要玩个花样，只不过您不有要求吗？我按你们的要求走，最后变法。实际上还是我管事儿，袁世凯也是想的。所有人，中国人最后，我想了这几年，发现中国人其实在这方面居然高度一致，都这么想的。包括这个老李啊，老李现在这个想了半天，想二三年，跟袁世凯、慈禧太后想的还是一样的，没有区别，也是这么想的，高度一致。我说啊，就整个大坑知识界没有一个人知道立宪是什么意思，这个才是悲剧啊。对，这我是昨天才发现的，立宪这件事儿是什么意思我居然不知道。我们讨论了三四年了，我不知道当立宪这个事儿。我开始也认为是写宪法，根本不是写宪法这件事儿，根本不是。你俩一唱一和的，你是不是听听别人的看法呀？好啊，欢迎老李来，你说。立宪就相当于立约嘛，立约都有一个双方，双方都有谁呀、啊？你思考一下，谁跟谁？立约最重要的是有中保，不是有双方。也不一定有中保。就是要想做成一个 deal， 有中保固然好，没有中保呢
也能很多情况下这个约也能做成，也能完成这个任务。涉及到宪法有没有中保啊，这还真是个难题，不太好回答。当然立约就是中保啊，洪宽先生，中保就是使约成为约的那个人，这个叫中保啊。你要没有这个人，约成不了约啊，立约都明白啊。我跟您，我不信，我咱们俩互相不认识，咱们俩立的什么约啊？并非不认识，是认识的啊。你说那个不认识是在个人层面上，在立宪上，我不理解您的这个履约能力。我跟您立的什么约呀？别激动，别插嘴，慢慢一句句讲完，因为比较敏感。你们已经他都说到中保了，您没反应过来，您就不必往这个事儿再深入了，人一句话就说透了，没有说不透，因为你误会太深。不是双方在一起说好了就叫立约，您不懂什么是约。在你给我下论断之前，你能不能让我申辩一下呀？你这假基督徒就暴露出来了，一句话都说透了，于先生。要学着当一个真基督徒，说什么说呀，不要着急下结论。这个立约的双方都有谁？立约呢是一个比喻，其实立宪比立约呢要复杂，要严肃的多。那么这个立宪是涉及到一个建立一个新的政权，一个政治团体，一个政权，一个政府，要设立这个东西，它的目的。双方都有谁？你还真不好说。一个，比如说咱们就说眼前。啊，就是因为有很多种情况，咱们就说最简单的，就说眼前，比如说习近平要决定立宪，照着李鸿宽给他出的这个线路图走下去，那么习近平是一方，另外一方都有谁呀？是14亿中国人民吗？啊 ，nominally yes， 就是表面上看应该是，啊，但是这个操作，有困难，怎么去跟14亿中国人去商量这个事儿啊？没法操作吧？所以他必须得把14亿中国人压缩，找到14亿中国人的代表，给14亿人中国人找代表，这个事就又是另外一个难题。谁能准确的说我就100%的代表了14亿人？没有人能做到。而且在整个的这个立宪历史上，这个问题我也基本上翻了一遍，我没发现美国立宪的时候那些参与制定宪法的人敢说代表13个州的全体的殖民地的人民，也没有这么说。有没有必要？按说应该啊，按说应该，但是由于实操太困难，所以大家就绕开了。那么这就产生了一个新的概念，叫做国父，就是突然之间蹦出一些人来，他就自告奋勇的，他揣摩着他能代表这些人民，他就把这个宪法给制定出来了。这些人，我们后人为了感激这些人，这是伟大的哲人、圣人、牛人、高人，我们把这些人叫做国父。国父就是那些为提供啊，为这个新的宪法建立新的政权提供思想的人。为什么叫父亲呢 ？The father of a nation， father 就是提供精子的人，对吧？他打这个比喻，是不是？那么精子有了，来自国父制定宪法的那些人，比如说在中国今天跟习近平。3000个宪法书记都就是国父，扮演国父的角色。母亲是谁呀？母亲是习近平吗？不可能啊。母亲就是伟大祖国母亲，就是那个地方的人民，14亿人是母亲，等于是突然之间冒出一个父亲来，啊，这个父亲就跟14亿人民，啊，交配了，然后产生了一个新的政权，这个政权要代表人民，因为是以宪法为基础建立的新的政权，这是个宪政民主国家，所以是这么产生的。那你能简单的把它比喻成立约吗？当然是啊，当然可以这么比喻，但是也就是一个比喻而已，所有的比喻都不是100%的准确。所以今天的立宪就是制定一个约定，尤其是政府一定要按照宪法办事，不能超出宪法啊。那些大的事儿，比如说最高权力的传承应该怎么换，这个最高领导人一定要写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作为法律的一部分，这样就避免
出现中国共产党毛泽东设立政权以来，他从来就没有解决的这个最高领导人怎么产生、怎么继承，他避而不谈。这就回到了一个特别有趣的话题，没有人管毛泽东叫国父。那么毛泽东作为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国父，他合格不合格呢？大家思考一下，看看今年高考可以考考这个题啊，这个很有意思，表面上看很简单，实际上非常复杂的一个问题。我先歇一会儿。你这不还等于什么也没说吗？没有中保立不了约啊，约就是中保。谢谢啊。那个宏宽啊，我想说几句哈，这个立约必须在一个你有一个惧怕的一个权威在那个地方，你必须遵守，你必须守这个约。那个你跟习近平提出这个建议啊，您能不能做到？你自己都不能做到的话，你怎么能要求习近平做到守这个约呢？守这个线呢？好了，回过头来，就说你回到我们平时生活来，你跟什么那个小王子的这个什么两只眼的事情，你们两个都守不住这个约的。你能要求习近平守这个约吗？你都做不到，习近平怎么能做到呢？这不是笑话吗？你就回到现实生活来，啊，就没有冒犯的意思啊，就举这个例子，我就说到这儿。你举例不当，小丸子那个事儿别扯，这和这没关系啊。另外说，我跟习近平谈这个君主立宪，我能不能守约？我当然能守约了。我要不守约，我去管这个事干什么呀？我承诺的事我肯定要做到，我也希望习近平承诺的事也做到。这个历史上我们有过一次先例，就是袁世凯代表这个慈禧太后跟南方政府签了一个约，然后他最后当皇帝了。所以如果真的宏宽先生能代表14亿中国人民，你其实不需要跟习近平签约，你就是习近平了。我说完了。我就是习近平解决不了问题。你知道今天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吧？就是习近平他作为一个独裁者，他已经掌握了巨大的权力，这个权力呢没有被用来为14亿人谋福利，而是在祸害这个国家，祸害这个人民。怎么解决这个问题？习近平也傻眼了，没招了。你看他现在这个救市的办法啊，这都是二傻子才能做的办法嘛。就但是你又没办法去监督他，让他照着正确的方法去做，是解决这个问题。如果我李永宽变成习近平啊，那我这但这个比喻不当啊，不可能啊，我也不可能变成习近平啊。习近平变成今天的习近平啊，是他有这个中国共产党几十年的这个人事制度的进化演化，以及毛泽东邓小平没有给他留下一个规则导致的。这是一个艺术当中的艺术，极小概率事件，但是发生了。一旦发生呢，人民就没有办法纠正这个不合理，是这个问题。哎，干脆咱就假设，老李，你现在就是李主席，你在中国这块土地上，你也别费劲，还得这么搞那么搞，你直接搞。你现在认为中国怎么搞？别喊那个民主自由，那个没用啊，那是废话口号。就说中国，你认为现在有什么问题？你的施政，你怎么施政？你要具体干什么？中国人这些个无官不贪，你上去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假设性问题呢，在政治上一般不讨论这个东西啊，浪费时间啊。你讨论来讨论去，费了很多脑细胞，你是个假设嘛，对吧？那个政治呢，就是很实在的。哦，这不是假设啊。你假设我李永宽是李主席，那这不可能嘛。那个官员贪污腐败，中国几千年来就是这个样。谁也解决不了，共产党解决不了，你认为这个制度就解决了，你是不是这么想的？当然了，既然外国能够用这个民主制度三权分立啊，这个人民言论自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为什么中国人解决不了呢？你看看中国人，有人说的话比较绝啊，说为什么官员贪污
不能解决，很简单嘛，你就让所有的当官的，比如说啊，这个县级以上的干部全部公布财产，公布就行了吧，让人民监督他的财产的增加和减少，那他还敢贪污吗？一下就解决了吧，这有什么难的？你想想为什么他不这么做就行了。那宪法当中规定人人平等吗？那当然了，起点啊，这个是现代政治文明啊。那为什么只是县委书记、县一级的公布，其他的人不能公布呢？公布普通人像你的话，这涉及到个人隐私权的问题啊。你如果只是一个老百姓，只是一个商人，美国人是一个教授，你没有必要公布你的隐私啊，对不对啊？你要官员，你要想当官，你得做点牺牲。你刚才说的只有县一级的公布，县一级以上的官员，你没听清？就是所有官员都公布是吧？啊，其实公布这个私有财产也是个重对社会的一个重大伤害。你可以从省一级干部起，省级干部以上的官员一律公布财产，这也是个很有效的一个办法。惩治腐败。一点都不难，难在哪里呢？难在克服掌握权力人的私心，他是个私心在作怪。